外观篇，大众化设计。吉利英伦 SC3 与吉利自由舰出自相同平台，此次其在造型和工艺上有了一定的提升，市场定位主要为入门家庭用车和新兴农村消费家庭。 SC3 造型采用了流体原理的时尚设计元素，前保险杠、前雾灯与进气坝等组件相融为一体，一方面可起到降低风阻的作用，另一方面流线的形态也增添了时尚感。两边雾灯旁边加入了金属材质的饰条，使其前脸在整体效果上丰富并且年轻许多。水箱护网采用蜂巢式的设计，大幅度增加进气效率，使发动机的散热效果优化。侧转向灯位于左右翼子板后方，侧面车身看起来简洁质朴，没有过多的线条装饰。全系英伦 SC3 采用14寸轮胎，低配两款为钢制轮毂，其他两款为铝合金轮毂。后视镜采用电动调节设计，鲨鱼鳍天线在保证车内收讯效果的同时，还提升了该车整体的运动感。后保险杠下方采用的黑色护板，起到防止砂石擦伤车身下缘的效果。一体式的后组合尾灯采用独特的梯形曲面造型，即使在夜晚也能有更高的辨识度，提高行车安全。内饰篇，温馨家用。SC3 采用了上深下浅的内饰配色，营造出浓郁的居家气氛。方向盘的造型融合了三辐式的运动特色和四辐式的豪华特色，延伸出独特的四辐式造型。其造型与目前畅销的沃尔沃 S60 相同。在 SC3 全系车型中，只有豪华型一款配备了皮式座椅，其他全部为高级织物材质。低配车型前排座椅均为四向调节，而高配车型驾驶位可六向调节，副驾可进行四向调节。中控台的整体造型是一个 L 字形的轮廓，采用从仪表台延伸到换挡器 D 台一体化的设计，并以类似钢琴烤漆面板材质为基础，搭配时尚镀铬饰条的组合，使整个中控台凸显科技与时尚感，也让整体座舱质感提升。圆形镀铬空调出风口符合时下的时尚风向，功能旋钮结合了镀铬边环的设计，并且更加大型化，也更符合消费者的实用习惯。 SC3 车内拥有多处储物空间设计，包括中央扶手台、手套箱、门饰板储物格等处。此外，得益于其2434毫米的轴距，使车内乘客的膝部空间得到改善。同时 ，SC3 还拥有更为宽阔的行李箱空间，并且大开口加上低平台的设计方式，更加方便行李的取放。安全方面，除最低一款外，其他 SC3 车型均有 ABS、EBD 功能。但是双气囊的配置仅在顶配车型中才有出现，未免有些令人失望。高位刹车灯为全系标配，高配两款车还拥有倒车雷达功能，低配车型的多媒体功能仅有收音机一项，扬声器为两喇叭，而其他车型则有单碟 CD 带 MP3 功能，扬声器也为四喇叭。性能篇，家用节能。英伦 SC3 全系搭载一款1.3升排量的发动机，匹配5速手动变速器，最大功率63千瓦，最大扭矩110牛米。长4267毫米，宽1680毫米，高1440毫米，轴距2434毫米。